哇，发现一个喂鸡的好东西，有认识的吗？这农村啊，到处都是宝，这叫女贞子，喂鸡特别的好。我们摘些回去喂来看看。好了，先摘这些吧。来，过来，吃个新鲜的玩意儿，没吃过。听说吃这个爱下蛋，我给你们做个试验看看。如果爱下蛋，告诉你们。